海鲜，你可以这样吃，这样吃，还可以这样吃。台湾四面环海，来到海产街，爱吃的老饕绝不会错过享用美食的好机会。这个鱼头好多，对，鱼肚炒得刚刚好。鲫鱼啊，听你不错，因为牡蛎呀，只要是有季节性的鱼都好吃。深海鱼的海鲜，金沙虾，避风塘的软河蟹，新鲜的海鲜，花蟹。吃海鲜除了是味觉享宴，对健康更是好处多多。但是大口吃下鲜美鱼虾的同时，你知道自己的健康将要面临哪些风险吗？连苍蝇都不沾的水产品，很可能就是经过加料的海鲜。在各种违法添加物中，最严重的一种就是甲醛。甲醛溶液又叫福马林，是浸泡生物标本时常用的防腐剂，透明无色，有强烈的刺鼻味。近年来，来自中国、东南亚及日本等地的冷冻软丝、墨鱼还有章鱼等水产品，都曾被检出有甲醛残留，对人体健康造成很大的威胁。鲜跳火虾人人爱，但是如果店家端上桌的是这样一盘黑头断头的虾，你可能会不太开心。为了符合顾客期待，鱼市场里藏着许多看不见的秘密，只有真正的内行人才知道各中奥妙。面对琳琅满目的水产品，我们真的能擦亮眼睛理智选择吗？这个时代如果还靠着一些老招到市场选购，可就要吃大亏了。